在东京，什么最费钱呀？那就是交通。如果去的地方比较多的话，切记一定要买一张当日优惠车票。在东京最省心、最便利的出行方式，一定是坐电车。今天坐电车听到了一种熟悉的方言：快快快，那儿有座，那儿有座。三位年轻人霸占了优先席。而在日本坐电车的正确方式是这样：优先席一定是留给老幼病残孕的。健康的年轻人是绝对不会占这样的座位的。